哎，哦，网友们看看这个马犬活，特别活泼，看看。哦呀，上身上来了，哎呦呦，哎呦呦呦。哦，5个月的马犬啊，网友们看看怎么样？大家好，我是西部民工。今天啊，我又到了我们这里啊，开家具厂的农村大爷这里。去年在这里啊拍过好多视频。这个大爷啊，就是喜欢养狗、养花。今天啊，我们来看看他这里最近又养了些什么狗。嘿呀，你这2条狗，5个月，你是什么时候买的？正月间买的。正月间买的。在成都市买的。买多少钱买的？这个将近合到1000块钱一个，那是好。哦，2条狗将近1000块钱。2条狗1000买不到，1000多嘞。1000几买的2条狗？2条狗1200块钱。1200块钱。哎，你去年不是就下了有小狗了？你还下那个狗没得狗纯。哦，你觉得你自己的狗的没有这个品种好？哎呀，都买的这个，我在成都去跑了4个才买的。跑了4次啊？还有跑了几次，那狗我都看不上。哎呀，你这真是喜欢养狗，为了买狗跑了4次到狗集上去。哎呀，网友们来鉴定一下啊，这开家具厂大爷说跑了4趟到狗集上买的狗怎么样？这马犬，你们来鉴定鉴定这马犬。哦，5个月的马犬，网友们看看怎么样？哎，听说你这不是又下了一窝小狗吗？我们去看看。对。我们来看看小狗。哎呦，这么多，嘿，这正在吃饭呢。这包谷跟那肉一样的大。这个角落里还有2只。哎呀，这狗它吃的还香了。这大爷说这是玉米针和肉煮在一起的，这小狗的美餐啊。鸡骨蘸肉。哦，这里边现在有，大爷说是有10只小狗。你这一窝小狗是什么品种？牧羊犬。哦，是你原来的那个大狗生的小狗。大狗生的。大狗牧羊犬，配狗是专门的。这一窝是生了几个小狗？12个。12个，现在有多大了？现在都喂了2个月了。有2个月。哦。3个月耳朵都立起来。这一窝是有几个小狗？12个了。12个，现在有10个，那还有2个呀？卖了2个。卖了。哦。这2只马犬就是说你买的时候有2个月，回来又喂了有3个月。你这是真是喜欢养狗啊！自己家有小狗，还在外边也买狗。狗长了你看一身毛多好。哦，这个狗是比较黄啊，这个马犬。呀，你今天干活了？哎呀，你这可以啊！你这当上老板呢，还自己亲自干这个木匠活，这是个老木匠啊。做的啥呀？这做的小靠椅。哦，哦，你这还可以啊，自己会老木匠会做家具。啊，这个狗你看还会摇尾巴了，这，哎呀，这个狗也是睡得懒洋洋的。它根本跑不。哎呀，吃的是蛋糕。网友们看到刚才啊，这个开家具厂的农村大爷的2条马犬啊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现在5个月，2个月的时候在狗集上买的2条马犬，说是花了将近1200块钱。你们觉得这个马犬啊怎么样？买的值不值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欢迎关注转发，谢谢，再见。